Hito 对唱歌曲，恭喜玻璃心黄明志 Kimberly 陈芳宇。也谢谢大家 ，Oh my God，Thank you so much， 非常谢谢你们，然后非常开心可以透过这首歌认识很多新的朋友，然后也非常谢谢一直来支持我的朋友们，然后非常谢谢我的公司 China House，I love you guys， 然后我还有一件事情，我要从马来西亚带一个礼物，一个惊喜要给大家看 ，So。Hope you guys like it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amely 黄明志，在这里呢，要非常的感谢 Hito 和 Hit FM 呢，颁了一个那么大、那么大的奖呢，颁给这首《玻璃心》。这首《玻璃心》呢，很明显，非常的明显，它是一首情歌嘛，就是那种甜甜的、酸酸的、浪漫的情侣之间斗嘴的那种情歌。相信也是因为大家听得出来，然后喜欢这首歌，所以颁了这个奖给这首《玻璃心》。在这里呢，我要非常的感谢喜欢这首歌曲的每一位朋友，我也要感谢 Kimberly 陈芳宇呢，愿意跟我一起来合唱这种歌，当然也要感谢 Hit FM 和 Hito 呢颁这个奖给我们。希望接下来大家可以多多继续支持我们。看到吧，看这个眼镜，看，一看就知道是一首非常甜蜜浪漫的一首情歌。当当当当，当当当当，当当当当当当当。你说我别逃避。其实我太任性，像昙花总让人伤心，或许不该太自卑，太自卑 I'm so sorry， 又让你再清醒。